欢迎收听于洋为您播讲的长篇小说《宰执天下》，请听第256集。自从由边地军寨改为益州治所之后，陇西城中就开始在道路两旁遍植树木。行道树是一座城市的重要组成部分，根据各地水土气温而有所不同。中原和南方的城市多是柳树、榆树，有时还会有桃树、杏树，而关中以京兆府的州县则多用槐树或是杨树。陇西位于渭水之滨，可河道并不经过城中，只有几条从渭水引来的水渠穿城而过，当然没有柳树出场的余地，而跟所有关西城市一般，以淮阳为主。只是行道树种下不过才两年多的时间，长势再好的树木也不过是小腿粗细，一点树荫只比手中的油纸伞差不多一样大小，对于在夏日奔忙的人们来说也是杯水车薪的感觉。位于州衙左近的韩府门前，地面也是被盛夏的阳光照得散射出明晃晃的白光，从地表反射上来的热量使得一名儒生打扮的中年人束手立于太阳底下，而他的随行伴当则是上前敲响了韩家的大门。门环啪啪地被拍响了好几下，正门没开，但侧面的一扇小门却被打开了。从私婚人住的门房中走出来一个30多岁的汉子，只有一条左腿，右腿上及膝而断，装了一只木腿，木腿打着地面哒哒地响着，走起路来步履艰难，但这厮混的行动举止中却不脱精悍，一看便知是在遍地血腥的战场上行走过多年的军汉。陇西城中人都知道，韩刚管够一路伤病事，家里的仆役有不少是难以恢复的伤兵。也不仅仅是韩刚，如今的事情，只要领过军的官员，多有将用得顺手的兵丁脱了军籍，收录入自家府中。只是像韩刚一般，用的多是残疾的，却是很少见。这个木腿汉子自然就是韩府私婚，他拐着脚走到中年儒生面前，儒生的伴当便立刻递上了一份门帖。韩府私婚接下门帖，只一拱手，官人的名帖小人代为收下了，但我家姬姨现今闭门谢客，还请过些日子再来。儒生伴党对此是早有预见，高官显宦家的门房刁难地位不高的陌生访客也是常见的事儿。他逼笑着上前，下面递出来一锭一两多重的小银币。这位大哥，还没有将惯常的话说完，韩家的私婚就连忙推辞，死活也不敢收下递到手边的银钱。这位官人，不是小人有心刁难，实在是我家姬姨已经辞了差遣，准备明年的科举，正闭门读书，根本不见外客的，还望官人能体谅小人。私婚鞠躬作揖，姿态放得极低，中年儒生看了他一阵，也是没有办法，只能叹了一口气，悻悻然地离开。目送来人远去，私婚的老兵踩着木鞋哒哒的击地声，一拐一拐地回到了门房之中，啪的一声关起小门，韩府门前重又恢复了平静。韩刚现在可是炙手可热的红人，若不是挂上了闭门谢客的牌子，家里的门槛3-5天内就会被访客踏平。现在的韩刚因为所听的缘故，身上的差遣都卸掉了，他参加举事的结果不论是重与不重，韩刚现在丢下的职位都不会给他留着，本来就是僧多粥少的局面，不可能为了韩刚一人而将巩州通判经略司姬仪这样的重要位置空留上近一年的时间。不过韩刚的本官已经是从七品的国子监博士，如果他不是没有一个进士出身，本官应该是太常寺博士。在进士远多于非进士的朝官行列中，国子监博士的数目远比太常博士要少得多，
可不论是不是进士，韩刚现在的品级已经比当年韩刚刚刚投入王韶门下的时候还是要高出来了数级。跟韩刚一样，韩刚的父亲韩千六，官名韩千亿的西河屯田管够，现在也已经是西河路中排得上号的官员。有着身后浑家的指点，韩千六在巩州民间的声望并不低。在官场上，有着韩刚这个儿子，也没有人敢给他脸色看。而他所主导的棉田推广种植计划，更是被来自秦州的一众豪族日夜记挂在心里。西河一路的各家番部，韩刚靠着疗养院收治了不少番部中的重要人物，多多少少都有些香火之情。一同征战的广瑞军自刘元以下都是韩刚的亲近从属，他的一句话比起西河经略、巩州知州都管用得多。而韩刚表弟冯从义执掌的顺风行，由韩刚决定的细水长流的策略，商行出让了一部分利益给来往的番部，使得顺风行成了西河番部对外交易的代理人的首选，不再仅仅是西河一路最大的商行之一，而是已经成长为在秦凤地区有着很大影响力的商行。现在论起势力，韩家已经在巩州稳稳扎下根来，如果再有一代人的时间使得韩家人丁再充足一点，就是一个稳当当的地方豪族，日后凭着与藩部的关系以及在地方上的势力，不需要什么辛苦，轻而易举就能让子弟进入官场之中，控制这一州之地。不过现在韩刚还得为着一个进士而刻苦用心，只是他今天预定的学习计划却还是被一个不能拒之门外的客人所打扰。天子在紫宸殿接受百官朝贺，王后在韩刚面前重复着前两日刚刚说过的故事。王相公配御赐玉带而上，亲为天子捧觞。为了庆祝和皇功成，朝中的朝贺大典韩刚早就听说了，实质上不过是奉承天子的把戏而已，跟自己无关，跟王韶也无关。虽然是站在紫宸殿上从头看到尾的王后说的是口沫横飞，只是嘉言和玉坤你都没有能参加，实在是可惜了。但韩刚还是没有什么兴趣，岔开了话题。大典不过是一个仪式而已，学士入朝之后必然能得大用。揽西市之功，王韶入朝已成定局。六月时他管职上为端明殿学士，七月朝贺大典之后就换成了更高一级的资政殿学士，而十天前他又更进一步晋为了官文殿学士。通常来说，官文殿学士只会授予离任的执政，是诸殿学士中的最高一级，而宰相去职后就是会改授官文殿大学士。现在王韶得授官文殿大学士，是大宋立国以来的第一早，也代表了王韶进京之后便会成为宰职中的一员。枢密院中继新进入朝的靖元经略蔡挺之后，又将迎来另外一位枢密副使，定然不会逊于蔡子正。王后哈哈笑着故作谦虚，啊，还不知道呢。从尚未入流的选人到一国执政只用了不到五年的时间，而从担任原编安抚使时的著作左郎到现在的谏议大夫更是只用了两年。王韶的这个晋升速度甚至不比当年宣抚陕西的韩琦稍逊，而且凭着今次的军功，还有在西军中的威望以及边事的发言权，日后枢密使甚至宰相王韶都是有机会问鼎的。王后正是知道此事，从京中回来后的这些日子心情才分外的好。如果有着一个宰相的父亲，日后从武将转为文资就不会受到什么刁难了，以他现在的官品转为文资后，日后坐镇边陲也一样都是有机会的。他看了看韩刚摆满案头上的书卷，如果今次玉坤你能与嘉言一起上京觐见天子之后，一个进士出身又有何难呢？可能吗？学士是这般说的。
韩刚摇着头，一个共生资格还差不多。王后笑了笑，她也知道得赐进士不是那么容易，并不是天子想赐就能赐的。开疆拓土比不上一个状元及第，边功虽多也赶不上一个进士出身，世风如此，不是人力能扭转的。四个共生，那也省了一次考试了。所听事而已，省不省都是一样。要是能赐得一个进士，韩刚也保管就去京城了，就算惹人议论他也不会在乎，他要的本就是一个资格，而不是跨马游街金名赐宴的荣誉。但若只给一个贡生，他何苦去丢这个脸呢？在秦凤路这边，他轻轻松松的就能考到手。王后感叹道，也只有玉坤你能这般放言，要是挑女婿也是先找玉坤你这样的。韩刚不说话了，开始盯着王后。关于秦凤所听的好处，他和王后二人都是心知肚明，早就一起分析过的。只要稍有才学，从秦凤路脱颖而出实在是容易的紧，就是王后只要努力两三个月也照样能过关。跑来说这些车轱辘话，难道是今天闲得慌？盯得王后神色变得越来越不自在的时候，韩刚才又开口，楚道兄，你今天来找小弟，不会是来跟小弟说这些话的吧？王后怔了一阵儿，苦笑地摇摇头，唉，就知道瞒不过玉坤你。其实小弟今次押送穆征上京，受王相公所托，给家言带了一封信回去，不过信中的内容却是关于玉坤你的。韩刚心头有了一点不安的预感，问道，是什么？王后坐得凑近了一点，低声问着韩刚，只是想问问玉坤你想不想做宰相家的女婿。宰相家？韩刚闻言一愣，向来脑筋转得快的他竟然一下子没有反应过来，他有些愣愣地问着，是王相公？王后点了点头，正是王介甫，王相公。得到证实，韩刚心中顿时如怒海烈风，一片惊涛骇浪。想不到才几年的功夫，他竟然让一国宰相、千古名臣都看上了自己。但韩刚也只是心头一阵激荡，却没有受宠若惊的感觉，心中反而涌起一丝不快，不是对王后王韶的，而是对王安石。在他看来，王安石这个做法有些不地道，要是真的看好自己，早就该请人做媒了，张纯就是现成的人选。到了现在，他已经是七品朝官，在他头上的文臣也就两三百人而已，这未免就有些势力了，而且还托王韶做媒，这不是逼着王韶不能再与自家结亲吗？楚道，你是不是在王相公那里说了些什么？韩刚突然问道。王后脸上的笑容一下子僵住，干咳了两声，盘顾左右。韩刚摇头叹气，看他的样子多半是不小心说漏嘴了，要不然就是没能在王安石面前糊弄过去。虽然因为韩刚的前任聘妻，也即是王后的表妹，已经亡于时疫，两家暂时没有了姻亲联系，但这个消息两边都还没有向外散播。韩刚甚至为此还告诫过自己的父母，外界都以为韩刚和王韶还是有着亲戚关系，所以这一年多来，韩刚身边也是清静得很，并没有人上门来做媒。可王安石今次转托王后带信，让王韶带他向韩刚提亲，要说他不事先打听一下韩刚有无婚配，那是不可能的。而王后正好就在眼前，抓过来一问，就把底儿给漏了。王后被韩刚弄得有些尴尬，不快地问着，余兄是来问玉坤你的想法的。父母之命，媒妁之言，这件事儿不应该是来问小弟吧？韩刚又将皮球踢回去，不知学士是什么想法？家言不是让余兄来问玉坤你吗？王后同样是一句反问，皮球踢来踢去，就是不肯明说王韶的态度。不过对韩刚来说已经足够了，王后的反问
让他的推测得到了确认。王韶要是高兴王安石这般拦腰一刀，他就直接上门来找韩千六了，帮宰相做媒人，也是与王安石拉近关系的途径。现在却是让儿子来探查韩刚的态度，多半儿就是不愿意接受，只是不便推辞。王后没有去盯着韩刚的表情，她了解韩刚，别人是口不对心，而韩刚却是脸不对心，他的神色变化向来跟心中想法无关。心有山川之险，胸有城府之言，这两句话形容韩刚正合适。要不是知道韩刚为人还算正直，不是阴险之辈，这样的人物肯定是要躲着走的。王后只是在等着韩刚的回答。如果是结亲，相公家的女儿的确是个上佳的选择。韩刚微微一顿，但我可不想落到沈存忠的下场。提起沈括，王后便忍俊不禁，扑哧一笑。以玉坤的手段，就算娶了公主，也不至于家里的葡萄架子会倒。韩刚也是莞尔一笑，葡萄架子的笑话还是他对王后说的。虽然战事已经结束，王忠正与王后一起押送穆征去京城之后，就只有王后一人返回，而蔡蒙、吕大房等人也就早早的离开，但担任随军转运的沈括到现在还留在西河，在经略司任机宜文字一职。韩刚也跟沈括来往频繁，在学术上都互相见证，不禁有些相见恨晚的感觉。不过随着对沈括的接触，他家中的情况韩刚也有所了解。偶尔去衙门时，看见沈括脸上的掩饰不住的直爪淤痕，韩刚不禁感叹，难怪沈括在历史上会有那么大的名声，娶对了人的缘故。但娶妻在德，能让丈夫变成哲学家的妻室，韩刚可不想要。知道了韩刚的心意，王后心情便放松下来。说起来，她也想跟韩刚能成为姻亲，但要怪就是要怪他家已经没有更合适的人选了，要是选错了人，反倒是亲家成仇家。看来玉坤是要推掉了，不过宰相家的家教也还是不错的，王小娘子应该不至于像沈存忠的浑家那般凶悍。这是楚道你的想法？原本是想着跟玉坤你做姻亲的，只叹现在族中其里都没有合适的人选，不过日后你我有了儿女再做亲家也不算迟。至于现在，余兄觉得玉坤你还是先做了宰相的女婿，想想傅延国、冯当世，日后玉坤你也多半能当个宰相的。哦，原来如此。韩刚总算是全明白了过来，王韶不想韩刚跟房安石结亲，说不定已经存了跟新党疏远的心思，但王后却另有想法，儿子跟老子想法不一也是常事。不过不管王韶父子怎么想，婚姻是韩刚自己的事，是韩家而不是王家的事，做主的还是他自己。此事且等小弟中了进士之后，若是连个进士出身都没有，小弟岂有脸面迎娶宰相家的女儿入门呢？一句话将宰相家的提亲拖延下去，又过了几日，终于到了王韶启程离开西河的时候了。为了给王韶送行，由高遵玉领头，西河路中的官员基本上都到了。因为王韶的离开，太后亲书暂时还会留在西河，他将会暂时以兵马副总管的身份来代管西河内外军事。不过武将是不可能在经略使的位置上久居，他很快就会让贤，除非高遵玉能升到郭奎的那个地位。一任执政之后，地方上的官职都有资格担任，不然他也只有偶尔才能品尝一下经略使的味道。高遵玉之后，苗寿、韩刚领着一路的上百官吏相送，出城列队的骑兵轻轻松松的就超过了千匹之多，已经远非旧时可比。如今的陇西马市每天市马已经超过了十匹，这可是夏天，一般来说马市真正开张的时候都要等到农历七月之后，
也就是秋高马肥的时节。去年七月末到十月中旬的不到三个月的时间里，平均每天都有四五十匹良马在陇西马市中交割，其中能充作战马的至少有三分之一。城池、官员、将领、士兵，这几年王韶所创建的成果都在这里。驻马于渭水之滨，回头望着西河的山山水水，新任的官文殿学士眯起了双眼，没有喜怒哀乐的表情，眼神又深深敛起，让人看不出他的心中究竟在想些什么。应该是有些舍不得吧。韩刚心中想着，也许王韶下一次回来，说不定就是西河路遍地烽火的时候，为了救火而被调回来。王韶的城市带动了天下边臣的野心。张纯收复蛮夷的行动还没有开始，西南夷那边就又要动手了。朝中遣了一名朝官去了梓州、夔州两路担任查访使，目的就是这两路不服王化的蛮夷。中书户房检镇公事虽然还不是核心，但作为新党中坚力量的熊本，他被派去西南，可见新党因为王韶的成功而再难按捺下建功立业的迫切了。刚才您听到的是于洋为您播讲的长篇小说《宰执天下》第256集，欢迎继续收听长篇小说《宰执天下》第257集。